谢谢大家的努力，祝大家震撼快乐，每个人加油。我今天在这边只有感谢大家了，我们都没有荣华富贵可享，我们只有同甘共苦，谢谢我们每一位的辛苦的同仁，谢谢大家。这是一句感谢，谢谢各位在过去这一年辅选非常的认真努力。今天是辅委员，不讲太多严肃的话，我想跟所有立法委员大家一起唱一首歌，好不好？好。你是一切的期待，相信相爱，因为我们都是一家人，现在还是一家人。我们立法院哈，这一次是卧虎藏龙，不要会让你们吓到。从来没有忘记我对自己。